社稷是布农族人一年中最盛大且隆重的祭典，社稷也是小孩子成长最重要的祭典仪式之一，也是训练狩猎的作战能力，确立个体生命价值，获取社会肯定认同的方式，更是成年礼仪必修课程。而为了准备社耳祭，在祭典之前，部落里的成年男子需上山狩猎。所谓的社耳祭指的是鹿耳，因山鹿的体型比山猪、黑熊等野兽来得大，凡是能猎得山鹿的人都能够被族人称为英雄，所以山鹿是布农族人狩猎时最想要猎取的猎物，也因此社耳祭被称为鹿耳祭。日前一年一度的全国布农族社耳祭暨传统技能竞赛，今年特别选在全国最大的布农族部落新义乡罗纳村来举办，不但有许多来自全国优秀的选手到南投县新义乡来共襄盛举，更能够借此传承传统技艺。我们今天就是办了新义乡共所办了108年的布农族社耳祭暨技能竞赛体育活动啊，今天是第二天，所有参与的选手有3400位，啊，整个进来的整个团队，所有布农族来参与的也达到大概6000多人左右了。那这个其实是一个主要我们整个布农族的一个一年一度的一个交流文化的一个活动，那刚好结合布农族日，所以说我们都定在这个期间。做这样一个非常盛大，我们会轮流举办，在6个布农族乡做这样的一个分年办理，主要的目的不外乎是说让族群的年轻人、老年人都能够互相的认识、互相的交流，透过这样的活动，让我们各自的地方，都能够介绍自己的产业，介绍自己的文化的差异性。在牧师的祈福下，为社耳祭祈福，揭开序幕。接着布农族人也带来楚音表演。原民局长史强指出，透过办理这样的活动，除了能够透过活动与各县市互相交流以外，更重要的是能够将布农族的文化借由活动来达到传承的意义。其实我们也期望透过这样的活动，能够在政治上也能够大家能够互相团结，能够以后未来能够打造塑造整个一些属于政治的一些的相关的领袖了，所以说这是我们最主要的一个目的。而且其实除了这个政治部分呢，其实我一直认为应该是要更注重在于我们文化历史的传递传承，就是不管是它整个变迁的历史书籍典藏媒体，其实是要透过这样的不断的传承才能够顺道把我们的族语文化也透过这个机会一并的发扬光大，一并的传承。圣火射向圣火台，代表社耳祭盛大展开。县议员石庆龙也到场共襄盛举。石庆龙议员除了表示欢迎以外，也希望来到新义乡的选手们都能够来各地走一走。今天特地来我们新义乡罗纳村参加我们108年的我们布农族的这个社耳祭这样的一个盛会我们来看到
来自全国各地的乡镇哈，我们布农族的这个乡镇，还有我们的乡亲哈，布农族的乡亲都来到我们罗纳来参加这个赛事哈，那也很多的这个相关的贵宾哈，还有这个家属甚至游客哈，那我们这个射耳祭啊，是我们布农族最大的这个盛事哈。那我们是由我们布农族的这个乡镇呢来轮流来举办，今年又轮到我们新乡来主办。那我们在这边也看到我们新乡新的乡长哈，陈乡长还有他的团队啊，也相当的用心来筹备这一次的这个活动。那我们也看到很多机关单位来一起来协助。那我们在这边再一次的欢迎来自各地的我们的布农族乡亲能够到新义乡来参加这个活动。那我们也敬祝这一次的活动能够大会圆满成功各位能够真的也能够借机会来这边跟亲戚好朋友来认识也能够到新乡甚至其他的乡镇各地来走走。在活动中，也有新义乡在地知名的原生童声合唱团为比赛增添许多色彩。县议员全文才表示，这次的射耳祭相当盛大，也有许多乡镇市的选手到场参与。而射耳祭一开始从新义乡开始举办，透过办理全国布农族射耳祭暨传统技能竞赛，主要是希望借此能够传承布农族文化以及发扬体育精神，希望未来能够越来越好。今天参加了我们108年全国布农族运动大会以及祭典典礼哈，那非常高兴，我们各乡镇，我们布农族的各乡镇都踊跃的来参与这个活动，也有很多的长官来宾来参与，我们觉得已有荣焉，也跟我们的这个大会能够增色了不少。那这个活动呢，自成立以来，我们从新乡开始发起。到现在我们又再办了第三次，那当然就是抱着我们传承我们的文化，然后发扬我们布农族的体育精神为最终的目的。那希望下一届应该也是由我们延平乡来办理，那希望他们也能够办得比现在比这一场更好。陈昭辉议员表示，举办射耳祭相当有意义，不但能够传承传统技艺，也能够展现先人的智慧。而随着时代的转变，传统文化的传承更显得重要。陈议员也期盼射耳祭能够继续举办，除了能够传承传统文化外，也能够促进部落的情感。今年的全国射耳祭的活动
就在我们布隆的部落信义乡来举行。对于我们布隆部落来讲，社耳祭啊是一个非常良好传统，又能够促进族人啊，尤其到外的游子啊回乡啊来共襄盛举，然后展现他们的祖先过去啊他们的长老在野外啊狩猎哈的真正的一个功夫啊。当然随着时代的一个转变呢，现在真正会打猎的可能比较少，但是啊，传统的文化不可灭，我们筚路蓝缕，然后既有这个活动，知道过去的祖先呐、啊，真的实在是一步一脚印，哦，刚才被讲起来物件哈，今天哈没有那个不劳而获的哈，一定啊要有实际上的一个行动啊，才能够啊，受到上帝的一个赐福，才能够啊享受到佳肴。我相信这种活动啊，每年来举办，就能够啊，让我们的原住民的一个文化，跟促进整个部落的一个团结，是一个非常好的活动。希望明年啊，我们都能够号召更多在外的游子，都能够回到家乡来。真的是爱乡啊，爱乡土啊，对整个文化的传承，这样我都一百岁哦，啊，一代传过一代。县议员陈淑慧感谢主办单位的用心，透过办理这样的竞赛，除了能够传承传统技艺，也能够带动地方的观光经济发展。大家都知道哈，射箭射击是我们原住民族群的一个户外的一个强项。那每一年政府都会来举办射耳祭，是由全国各县市各乡镇来轮流作为举办。今年刚好选择在我们南投县新义乡来举办射耳祭，也受到全国各个乡镇的原住民同胞，尤其是我们布隆族的原住民同胞大家共同莅临新义乡。共同来参与射耳祭的整个一个活动，也看出所有原住民的好朋友都非常的团结，尤其是忠于他们一个祭典，这个祭典可以说是一个传承的一个祭典，也是他们祖先留下来的一个文化。相信说经由射耳祭的一个举办，让更多原住民的年轻下一代知道说射耳祭的由来以及它的缘由，也相信说这个文化会继续流传保存。来参加的民众表示，射耳祭是布农族相当重要的节日，也会轮流举办，更会特别来参加，相当有趣。我们布农族每一年的这个布农日，我们全国的布农族射耳祭，我们所有的乡亲都会来到我们每一个乡区轮流来举办。那今年在新义乡，所以我们延平的也到新义乡来参加。这个就是我们自己的节日，所以我们布农族的自己要来，就是把布农族的文化传承下去。摔跤最主要是破坏，对，像这样子的位置，现在就是在破坏对方的重心，然后进而对方的重心破坏之后，才进而做动作实行摔技。各个布农族不同的乡镇的年轻人或者是技术人员这种摔跤传统摔跤技术人员互相比例，这是我觉得他好看的地方在那边。射耳祭是布农族人重要庆典之一，是小孩子成长最重要的祭典仪式，也是训练狩猎的作战能力，确立个体生命价值，获取社会认同的方式。而随着时代的进步，现在以体育竞赛来做呈现，除了有许多比赛项目外，也有传统技能竞赛。议员们感谢主办单位的用心，也期盼借此能够提升运动风气外，也可以将布农族的文化传承下去，将布农文化发扬光大。记者邱平义专题采访报道。